这是不久前女兵们展开的各岗位的联合训练，他们要进行考核的科目是目标搜索，而这个科目考验的正是车组之间的协同配合能力。训练场上有六个目标，车长必须在坦克行进的过程中把它们全部找到。为了方便吴问玲寻找目标，驾驶员一袭卓玛特意放慢了速度。速度太慢了，速度太慢了，驾驶员加速前进。然而这次一袭卓玛的车速又有些快，剧烈的颠簸给吴问玲发现目标增加了难度。在你左前方一百米处，你轮式转向车一辆，没有发现吗？报告没有。注意观察战场。而最后三个目标，吴问玲搜索了很久，最终也没能找到，他们只能无奈地返回起点。找到一块牌牌，那个牌牌还是背对着我的，我都不知道牌牌它是什么东西。我自己记不住，感觉自己有点失败吧。相互之间也缺乏一种理解啊，或者沟通，就我不知道你要干什么，所以就不会去顾及其他人。其实吴问玲车组考核失利，不仅有沟通不畅的问题，还有体能的不足。开始啊，连贯动作，一口令一个动作，一、一、二、二、三、三，做几个取决于你们自己，二十八、二十八，不错，二十九、二十九，继续。日复一日的力量训练让女兵们很快提高了体能素质，但协同不到位的问题依然困扰着吴问玲，所以排长吴问玲组织了这场以旗代车的特殊训练。三人手中的红旗代表着他们驾驶的坦克，通过训练场上设置的路线对敌目标进行搜索和歼灭。车组没有了坦克内各舱室之间的阻隔，车组的各个成员之间能够更好地沟通交流，加强配合，这正是女兵们急需训练的内容。在吴问玲的指挥下，全车协调一致，处置准确。虽然这只是模拟训练，但却让车组的每一名成员领悟了整体协同的意义。